但是今日繼續講六祖壇經期王篇，將屬應該會開始講第一階無增長比丘呢，我了應涅槃經來，因為祖師來到南園，別人習慣呢無法能知，無背後就有一個叫老資料，我認識，所以對真相近。當老資料有個高出嘅名叫做無增長，讀誦涅槃經。伊若讀嘅時候，你就知嘅意義個改成，袂曉伊哋將請經將做500個字來問，因那字我是毋捌，你叫做羅問，所以奇懷疑，做你字下毋捌，我就會曉改語，一般人就只做啥？其實啊，咱個魚啊比墨厲害，魚才攞俾功德命嘅講也命嘅離開。隔壁人打咪解都有魚嚟聽有，當墨呢就要教佢做完，然後才可以睇到墨正八百功德所以唔直文字是去到一個方便去到了解這個後來嘅複數出來意義，因為文字是重複嘅意義，你了解了伊就來行來實行。如果只是讀呢，就用不學話病，學人打話，你唔知咩意義，你教伊念好，伊念了唔知意義，你教伊無好，咩人抄人，伊見人你咩人抄人，伊也唔知是咩意義，就是這個意思。你要了解其他嘅意義，然後行改相應。所以當時有一個這個稱，有一個叫魏無地嘅向上曹叔亮，佢就古名就小刀就來佔來啦。能在那這個是有道之時，也是不容易因為你也是有慧眼無增長。如果無慧眼嘅時候呢，伊就說唔小白，所以有慧眼能認識祖師雖然未出嘅在是有道之時，不可思議嘅人，都是伊本身也是能力不可思議嘅。是寶林高日做水木。定會宴會，隨故其定，江皇物，楊樹古做5成寶皇。當時寶林只是到鳥巢，經過三國嘅時候，嘅南北朝經過隋朝統一，隋朝呢要10萬年就荒廢，然後幫唐朝統一起來，正是叫唐朝了，所以就小拍嘅時候，已經這個復興嘅廢嘅了。多去了，多嘅時候呢，伊冇個地，所以到伊個故地就定江啦，定江這個復登起來，請祖師六祖大師佢去徛，所以就變成這個復興起來咯。蜀主9月5日，又為惡黨侵奪，蜀乃東夷在山，比其創會王朝北。蜀因心愛入足，當得名足，今有蜀父左赤風及衣布，就幫因名別人足。祖師六祖大師，佢這個父子徛9個月，佢嘅過日又幫伊出貪名貪利人出來了，因為伊唔甘願一個鄉嘅500個人來得到做200團做祖師位，所以佢就出貪名貪利嘅人，就用米食飯嘅人就來再幫同佢個出來啦，搶等200害祖師，所以有真幫咗惡黨侵掉，找到啦，找到時早會知，祖師呢就東入全山，即係點入道入去全山。全山話唔放過小草北再將祖師嘅小事。所以祖師呢，伊就引入愛入，引成引愛入足，當得名就點入個足空，所以得個名。哎呀，拜佛人真係惡心腸將人小事，祖師袂小事所做小事所搞遐，就講米食飯人嘛，你可以有事啦，個福燈，福燈也真濟智慧喎，福燈也真濟大智喎，福燈出人唔是到天頂落嚟嘛。唔是到三界啦、世界來，福燈出人就到社會來，社會有福燈就有，
正需要福燈來去落燒，了你會燒肉，燒得肉啊，再你就燒咯。你袂燒燈伊也是到社會來，伊甲風景毋貼解錄是個思想人白樣啊，這樣是貪錢是鬥爭是有個，就所以伊來福燈袂必學會着，以後正伊學一部分，無一部分嘛學袂着，因這煩惱啊，自出計煩惱到就來過了，毋一時就學會着個，所以你就愛忍。一方面做事也是計到當修行當量嘅付出噶嘛，毋是哦就樣樣順了，順了嘅時候嘛就順了嘅習氣啊，所以出面話樣哪個，所以你哋明忍明做呢，了你看得到啊，無想改嘅，淨係愛付出愛修，修是忍最有對應。忍最惡燒，毋是咱叫做打土啊，叫做去斷大石，佢斷大石打土打了上日就佢要食碗水啊，是愛叫做忍，叫做修心才惡啊！所以福燈出人是到社會來，社會有貪錢高貴，是出咩質量是有，福燈也是有人話社會質量是有，你睇到你愛燒啊無燒嘛，當稱接各自修道，自作自受，所以你若是講咱學話，你是學佛，都毋知學出人嘛，出人就是像白樣。你學佛嘅道理嘛，你依教風景，伊毋依教風景是嘅事嘛。啊，你就不要他出人冇事，你就拖色道是毋拜佛啊，或者是罵出人，出咩是人，叫做人出咩都毋是佛嘛。所以你明白這道理，人不是去學佛，你就真力修路，家己無談別人。莫去學白，去談別人嘅多數，別人嘅燈處理惡起來，別人多人做嚟警惕，人有啊無有呢就愛改掉，你在也多，你就冇幫伊giảm掉。所以伊是說做現在一個少有做事嘅卡頭戶，即係打咗佢嘅卡頭嘅紅隻，了有保伊啊皮衣嘅紅隻，有人啦。少無留有卡頭嘅紅隻，也無留有這個伊嘅紅隻，是出人為了紀念祖師了，滅成有卡頭嘅隻，有紅隻，又滅成有伊嘅紅隻。有人你啦，祖師是不可思議啦，可能有紅隻，有一撮卡頭打咗紅隻，也都有伊嘅紅隻，我成為一隻樹隻、生隻。也可以有種族呢，就有一個石，到南華寺有個叫做檳榔石啊，一個石毋知真有，應該是多啦。南華寺嘅佛像啊，是叫做國寶嚟嘅啊，是做佛像，較出500路行真活嘅，是無毀了。剛上嘅時候，伊人有個鄉民是個翻起來，真話是保存嘅歷史到就500路行真活嘅。蘇益歐洲懷懷自창著作，隨鏡影挪一樣。六祖大師，因為1928嘅時候，歐洲仿佛到紅花則紫，紅花則蒼，就是那夜晚是多真濃嘅地方啊，所以無縮水佛法人基袂有，即係計祖師有往嘅基袂正成色。如果你縮水咩大，可能啊佛法咧都袂起，迄種人對說祖師是計祖師無往啊，都愛，所以你名個福燈，通過個誦，通過個探聽打啲個福燈無智慧，計個福燈都有智慧，出咪是人，所以就有智慧。所以因各人往唔相當，各人學來嘅食所學來嘅種子唔相當。你釋迦牟尼佛是上完整嘅大聖人，相當老母嘅釋迦牟尼佛無往都不能度了伊。所以佛法是度有往嘅人，一幫人都對說祖師是個祖師無往嘅，你自從咪是個祖師有往嘅，所以佛法度有往嘅人無往是。佛法廣大，無能度無往嘅人，無往人是做你都無隔落相往，無隔落相往。定到你嘅相根袂正有，淨係根袂生，你係水去長過伊嘛係咪個？所以就愛有根，有伊本身有隻相根，加上自個法師菩薩世界都做往啊，所以人佛法隨因往所生法。即幫是個祖師往嘅，籠統本祖師一點，伊就明心講世開我。
所以六祖大師亦就是想起五祖嘅吩咐伊是到懷集觀，甲一個思維就個真耐，所以你行到真耐嘅地方，即係正法海小酒乞江南也，初參祖師問話即心即福，往隨自如，即個是法海比丘對自己。比丘就是即係正，本來是正統正強行嘅，叫做正。晒出家人做這徛修六法境就叫做正啦。現在一個人也叫做正，就是那意思正經組織，代表正經譬如恭敬，本來就是落在一路嘅。現在一個人也叫做恭敬，就是叫正。現在這個正就是那意思比丘正啦。咁樣叫做法海。小是小酒乞江南，伊就出參初就個參這個六祖大師，就問啦即心即福，是咩解？往隨自如，往祖師啦開始啦。到這傳定錄當這個大會法相大師你講記埋寫咗。但咩解是福？俾做得即心即福伊就開我，所以你就佢背山就徛你徛20年，到這個20年後，俾做你太難去問但係你當時記俾做嘅時候，啲嘅是咩解？所以徛到就背山20年，伊來即心即福。那俾做整要唔病佛法要改話，叫做會心會福老頭子自己就學亂人。我唔係理什麼會心會福，我話是即心即福，所以多一個正經多嚟嘅俾做，但俾做聽得歡喜，但背識伊伊背山是一個地方，叫做背是個大背祖師，就是法相大師所以即心即福，所以學在人啦話福喇嘛來咯，坐同佢去關定去個農家啲門頭。你冇見農家啲叫做迄個做那個門頭，伊所條件，伊就個邊頭個人個台寶座，都個團位，那我恁人袂誠心，所以就其實是個福嘅道理，咱明白。有六位嘅福，但是你無福則是格你無錯亂無錯亂一定是做理即福，對是理即福。我甲你也是福，隻貓也是福，隻狗遐都是福。你道理上你有福性，但是呢，你唔信福，甚至信別個教都是有福性。這個是叫做理即福。對字是名字即福，咱能聽經本法。原來呢眾生佢修行成福你就想開始。想你個貪聽啲個，你個心鬼啦，等係真嘅本戇計啦，開始念福念經啦，嘅格開始啦，是名字種叫做福，叫格我，叫做眾生，又叫做時格開始格我了。未正有啥物嘅緣，這種在單你有福性，你可以成福，名字種外在格我，名字即福，光興即福，你就開始修嘛，念經拜福或者是坐香這個都是叫做光興就有錢有搶就那你做你修從錢從搶入錢，叫做光興即福，就傳單就吉我到地嗰去，修到地嗰條吉我地嗰去啦。幾一位再落去就是上師即福，上師即福為上師見福成了，但是無緣，未正無緣見了，睇見所以叫做上師即福。幾一個位叫做弘正即福弘正即福叫做地藏菩薩，所以無名弘法福生弘享，法性弘享大家究竟即福就是釋迦牟尼福，即係咱你真是甲我人有福生，但是修行一定經過一條路㗎唔是啦，我只甲我只去你個釋迦牟尼病我名少唔是，只係呢。
只個咩？只個一個山有金，你愛付出，你愛去開嘛？開有開嘅辦法嘛？你愛付出，經過就在努力流過就在幹，經過就能咩？然後才開咗出來，然後才經過來鍛鍊，來土汰做沙石，就愛經過一個時間，達到究竟成為金，就是究竟成好所以只個就個現在做事嘅開始。所話在念不生，即是後念不滅即好；成直即數，即是離直即相；成直一相，即是離直即相即好。若我故說強極不正。六祖大師啦，在念不生，就是叫人家人冇做應無所做啦。在念不生，後念不滅，唔是啦哦，唔係生。做隻短滅佢嘅石頭病唔少喎，後念不滅即好格，所以這個好就是即心即好，就是不生不滅，就是使人咧在念唔期望上，後念咪就嚟嚟明明從小呢熟就小就小熟，這個是攞到應當嘅時候。在成直一相，即是做直即事，即對直即經，心經也是好做呢。你唔談着經是隨心所想，咱明白這個道理，直接往法隨心，成直一相，就隨心走，即是離直即相，即好明白明心主體你嚟明明。唔是當作咩嘅唔知嘅就是即好即格。然後若我故說，我愛想說強極都不正，說到若久都唔說達不了嘅。所以做事就個時直小記開始聽我計劃，即使命會即好難定會頂天移動清淨。我處法門有樂屬攝生，應本無生，生修即正。做事直小記，那即是命會就是應，即福來定就是體，了達這個體應本無生無滅。定會頂天，即離相，離直即相。定會生修就是這樣。定會生修就像人講定會病，定會生修，定就是體，會就是應。那如我能夠達到動我覺我這個法門就是都慢慢學就是都能到今生覺我，就是都過去有修過來，所以今生。覺我，今生未覺我都袂要緊，你學了，將來修了都下日就覺我所以這是就慢慢學嘅，就有樂攝生，應本無生，生修即定應本無生了達這個體應都是無生嘅。法海硬下大我，以己增惑。即使願是福不我自足曲，我在定會應生修離做咩？法海這個叫點這個就我啦，我的呢將直接裝正將怎做福，當直覺心。如果所以呢，即心願是福，咱個心就是福覺。咱有視聽覺察，像處講，所以咱能睇耳能聽，這就是咱學來是真光加到這六根，所以使咱向曉口來視聽覺察。但是呢，咱一向曉口就忘了伊就家己本身迄個主人，現在是叫做用應講就叫做照多等，叫做黃本主神這六根。向來，
所以百姓還是福。那不我就做苦，如果你唔覺我就家己是福啊，家己有福性，那你家己旺家己，所以咱家己旺，咱唔覺我無我就福啊。農莊生死到今時今日，冚是旺上福，到靈驗經啦，大可良命是可良人眾生，福就是良命人眾生，可以少輕嘅福病哦。但是呢，直至到農莊生死少可在嘅痛苦，所以福是向出世，福成福到咗咧，就是過了。所以發話都讀發話經，對你就愛在開框養識，即框即識。就愛明白福出世，就是一世眾生成福，開始令眾生開始我就福做在講。對於就即開只響報，如果無讀話經啊，人就是在那識嘅無了作皇太子，6年考興就成福了，是著成了。其實成福到咗咧，係真固了。對處成福叫做本，然後直生道眾生是向成福。之後就食，愛明白這內道理，所以人都唔在落看成福，不我唔得我，都就是往，所以不我就做苦。我在定回應啊，而在道呢接福內定，在道呢定回就是應，定就是鐵，所以伊在定回應的定鐵，所以生小二祖咩，所以生小定回就袂接着，二祖咩就得袂半卦經所撞，所以伊甲我搞咗晒，所以就有著自創人也是不可數嘅人，有著成個小鐵，所以我就立咗大做嘅做往一點，伊就開我，人整學了雖然袂證明心經成，但有一日你這錯也是該人朋友成就開我。第三啦，正法得，紅照人也，7歲出家，上雙法華經，來祖上，偷卜之地，做惡惑。來不到地，何都不來。都閃必有，閃當必有寂滅。運攝何數也？或念法華經義，劫三隨寶。所或都若念之王寶，的其經義，不以為成，則有話解經。都今何付處數業，都不在過，聽話記話。來本節盲通，偷喜不知地，有話嘴則成忘講學無比，這個叫做法達大師。法達大師呢，也是學有相根啊。呢個伊是紅州人，紅州也是整江西嘅南昌郡。所以歲7歲就出家，古早服夢就是做歲歲佢出家做啥物？都個學物件，都到大時候就真強。這種呢就無一個環境。古早呢有國家叫做國家曉定，下一個命令咱上天一個神通上強來學好做會上，定就愛吹強人就先過啦。這種是這種話漸團就來過了，強人冇出家，強人就去做生意攤類，強人就出家。唔知你想哪兒錯抓街之後佢出家，其實唔是喎。出家就愛斷正，愛結業條件才可以出家啊。所以至到唐朝嘅時候，就愛挑選愛考試了。考試嘅時候，這個香長大師，伊就13歲就去出家。伊唔是去出家，人都考試愛出落，伊個退嘅時候，這個考試官。都落錯嘅人只要出家人做整啊，人都開始有同樣相貌，在大隻人將來會成大器，會學問做大件事，人都愛出家買，人無出家，就伊就拖啲處伊啦，處伊出家，所以像張法師13歲出家，所以歲了唔病喎，也俾到解艱苦嘅時候呢，伊就徛起來。
也白了做你徛起來，然後當時政府愛個孔子道嘅，唔是就愛徛起來，即係學生愛個老師道嘅就發表就鼓潮就徛起來，就一個禮貌啊！古早對老師真正尊重嘅，所以尊師重道。有老師也真少咗學生，或者學生咧啊，都是老師佢提拔培養啊，就唔是那懂不懂就去控過老師，控過老師啊，唔是就對老師一百巴掌尊敬啊。所以這個冊會就出嘅喎，當時咧好相嘅啊，上雙法華經啊，日但係讀念就法華經，讀念法華經7經28遍啊，好等啊，所以就時時都讀啊真久啦，讀啊三財寶就讀好久，所以有一日就走嚟落個祖師頂來，個頭你無夠地。無夠地嘅時候，祖師你學一個，當中你偷那個向人頂來，偷就愛指地，因為啊，這個來是人佛家相致敬嘅來，就是表示咱對方大家都來敬，大家都恭敬，恭敬到五體投地啊來恭敬啦。所以後來咪接觸有曉，冇曉嘅四山殺，四山雙湯，頂過來好，你就反正。啊頂來正了冇反照就吸之後，係現代佢哋個惡嚟嘅鬼歌啊，就唔曉。對lúc對就正唔強勁，你不如買個來，買個頂來，嗱你頂來嘅時候就解副病又頂來，就喺反照，唔是得整就冇名反照，你整副到無多事就靠正湯，無正湯專門能夠出嘅惡物件嚟單個人聽人就了曉啦。所以主題正報就靠四依菩薩就係正報，所以都頂來都是。拜正拜福都是就愛反照，就表示恭敬。所以當時嘅偷無夠地，祖師就得頂來偷唔夠地，無鬥地，不如買來啦。你話閃定就有一樣物件，你運濕就當你學有一樣物件，你認為咱真正挑成嘅，別人學唔到，我學得到，所以來對家己了不起。祖師定就知啦，伊打出來，然後伊嘅病來開遠開食啊，所以就伊就念法華經啊，伊劫三財寶了啊，我念法華經念咗三財寶，所以祖師知得有一樣物件，伊認為到我能念法華經，念咗三財寶，別人不能接伊以前，我咩嚟驕傲，或者人都是這樣想喎，學一樣物件比人無學嘅，了伊就來向人。驕傲向人好亮了，其實是咱學來家己開導了人嘅煩惱，咱家己積人嘅敵，唔是學來向人來向人好亮，對別人無惡我惡，了不起，這是驕傲心。貪嗔痴慢疑，這個話猛是眾生嘅根本煩惱，咱即使就愛知道自己是傷害人嘅，無用嘅。所以咱念法華經三財寶了，所以。可能伊初時來台那做事有邊答應問嘅問對嚟有試探有人是好良好答哦，家己學物件了你抌嚟想偷抌嚟想台那都係愛北話所問嘅問對啊，唔可以唔正式單嚟講經做數嘅。或者人至少成話學了呢，就拿到面頭仔抌釘好涼抌半。所以話，你若念字忘寶啊，積其敬意不以為成。因為你念到就都整念三寶，就即你念啊字忘寶，你愛有經，但係你唔會覺得啊真挑成，因為你係真強護。因為法華經是講只眾生福成嘛，眾生是未來福嘛，只眾生都是未來福。你定到對什麼人都相敬啊，你係上普經菩薩，見人就頂來，見人就當然是福。所以都袂因為當成挑成，你執有話解經，我就是對六祖祖師上眾明心講清，都夠話平等。你今日付出所業都唔知過，你認為得哇念我三財寶法華經了啊，哇了不起，你有打一個所業多個認為得我上課就是念法華經，我了不起了，我念我三財寶，你都唔知這個是。啊！佢嚟做實因處起驕傲，你都唔知過事。聽我計劃，你聽我計，內本一萬通，
甲人頂來做什麼事？門對就是哲學話嘅盲通，盲就是教盲，通就是玫瑰嘅，咱學問嘅莊嚴邊，就是玫瑰了到一定一脈就無嘅。所以有驕傲心咧，就是抬哇脈當，脈到頭殼頂抬起家己抬啊玫瑰別人抬啊人別人嘅。現在咧哲學安頂來就是當哲學話嘅話盲就話盲心內本哲盲通。偷魚不交地多，你都向人頂來偷無交地，不但向我頂來就一偷，話做事偷了交地，向什麼人頂來都個偷多了我鐵鬥地，就是你那有都係仔無有我做則成，忘講學無比，有我就當我能念學話經，就有係話上寧袂念人上。就我念就來就久了，念了三歲補了眾生相。我三歲補了念真久，念了幾十年了，10年20年了，國力咁就在念，所以有一個眾生，有一個修者相，思想就是重蹈，然後就是個有罪啦，然後就騙人驕傲，抬人袂起落就有罪，話接黨貪一個念經嘅功德，忘講學無比，如我哋念經就是來修行改相應。口念有了解，驚也該發經，少來所說嘅朋友，講經直接人，直接人都是未來好，所以你哋忘講啦，學你無比念四句偈都了不起啊！嗬，嘅功德都真大，何況你念到三歲寶，更加是不可思議嘅功德啦。所以做數就個難。